为什么这台机甲出场仅3分钟不到，就瞬间让中国影迷血脉沸腾了呢？ Crimson Typhoon, China, one of the greatest. Assembled in Shenzhou, full titanium core, no alloys, 50 diesel engines for muscle straps, ready to slash fighter. All way down. 在环太平洋中，一身中国红的4代机甲暴风赤红一登场，就直接点燃了国人的热情。暴风赤红由中国常州制造，身高78米，体重1740吨。作为人类防线的东方守护神，暴风赤红的杀敌数仅次于5代机甲尤里卡突袭者。它配备的龙鳞、双核等离子反应堆支持3臂系统同时运转，其灵感来源于哪吒的3头6臂，左臂搭载 I-22、哪吒等离子炮，单发威力是危险流浪者练剑的3倍。可在香港守卫战时，不仅等离子炮还未修复，胸部复合陶瓷装甲也在破损中。就是这样被导演强砍10几刀的状态下，暴风赤红也依旧打出了惊人的战绩。前期可谓压着伟力鼠打，但可惜的是，人类中出了个大聪明，主动链接巨兽大脑，结果人类机甲的弱点被卖了个干净。伟力鼠抓住暴风赤红的巨刃并捏爆，使得暴风赤红的招牌雷云阵型无法发挥应有的效果。它从水中出现时，让暴风赤红的驾驶员注意力集中在右边，却突然从左边用尾巴攻击，打了暴风赤红一个措手不及。紧接着伟力鼠抓住机会，精准地攻入了暴风赤红的驾驶舱，用尾巴绞杀了3胞胎。虽然暴风赤红在电影中被强制下线，但这独具中式特色的机甲依然给影迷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